在志工妈妈的指导下，立法人蔡适应亲手炒出一大锅的笋丝及客家小炒。紧接着将这几样配菜连同主菜装进餐盒里准备出餐。这是由协安宫发起的爱心餐盒活动。由于外木山渔港周边有不少独居长者，因此在善心信众支持下，协安宫的志工们每天为长辈、清寒家庭及行动不便的居民提供免费便当，每天大约送出100份。原来是有一些爱心人士，知道吗？哦，来捐赠的啦。对，我们送给一些独家老人呐、啊，行动不方便呐、啊，哦，清寒家啦，就这样送他们的。我们都没有收钱的，全部都免费的，免费供应，送完为止啊。一天差不多100多个左右这样。在得知协安宫的善行义举后，蔡适应特别前来担任一日志工，表达支持，也希望号召更多人一起加入，用行动服务让社会更美好。今天就是帮忙早上分菜、洗菜、煮菜，然后把这些菜透过其他的志工合作包成便当，送给我们这个区域内部需要被关心跟照顾的人。那我也非常感谢，也有敬佩我们协安宫的主委涂爱天同主委哦，一来就直接做这些小微活动的代志。我讲这个都几乎没有什么掌声，但就默默在做。所以那时候我也知道，我也特别跟他说，那有没有一天适应来这边贡献一点小小的心力哈？那也主要原因是要呼吁更多人来共同参与，因为毕竟社会的服务是需要靠大家更多人知道。那我今天用这边来行动来表现我支持同在天中之位，支持协安宫的社会服务的这样的义举哈。那我们也期待这样的义举在其他基隆市的其他地方都能够被更多人看到。蔡适应也表示，他已经向中央争取到外木山一块新生地，拨交给基隆市政府做后续规划，希望在与当地里长等人讨论协调下，推动属于这个地方特有的渔港风情的地方创生，相信会成为基隆另一个新的亮点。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